婚吧。三哥，我们离婚吧。谁在盼望着春风拂墨？你别忘了，我们俩的婚约期限是两年。你如果想这么简单的就逃脱，可没那么容易。我和乔江的事情已经闹得满城风雨，只有这样，才能给你、给萧家挽回颜面。你到底是想给我挽回颜面，还是你惦记着你心里头那一点点心心念念的自由？你为什么一定要曲解我？如果我们之间一点信任都没有，这样下去也是彼此折磨，有什么意义啊？恐怕觉得彼此折磨的人只有你自己吧。只要离了婚，你就可以重新选择，选择跟我之间发生的事情从来都不存在。苏北辰，就算是折磨，你也给我忍着。只要我一天不点头，你休想离开萧家半步。